在冰箱里放入一个口罩，1年能省下不少电费。这个方法呀，10个人有9个人都不知道。今天我就把这个方法免费的分享给大家，大家记得点赞、收藏、加关注。我们先把口罩的一头给它剪开，然后把里面的铁丝给它抽出来，纸巾上来点茶叶，给它包起来，装进口罩里，给它扎起来，放进冰箱里。这个方法可以吸收冰箱中的水分，从而达到提高冰箱制冷的效果，最终实现冰箱长期省电的目的。碗里来点茶叶，1勺小苏打，倒入白酒，再来点白醋，放入冰箱1整夜。第2天冰箱一打开，异味全除，都是在家非常实用的小妙招。还有什么不会的，给小杰留言，下期见。